从一个2线城市起家，不打广告，不靠营销，年营收184亿元，全球累计销量超过 1.3 亿台，在海外市场形成强大的品牌影响力，悄悄地把钱赚了。这个隐形的高手就是奥马冰箱。将时间推回到2004年，第一次参加广交会的奥马冰箱还挤在9平方米的格子间，只展出了几台冰箱。而如今，这家曾经挤在角落里并不起眼的企业，却已经成为了全球冰箱 ODM、OEM 领域产销量最大的公司，在海外市场深耕多年，年出货量已超过1400万台。在家电界里，不乏很多低调的玩家，他们名气可能不显，但是却实力雄厚，真正诠释了什么叫闷声发大财。而奥马冰箱就是其中之一的低调玩家。相较于海尔、美的、海信、美菱这几个家电龙头来说，奥马的名字估计很多人并不熟悉。其以专业生产和制造家用电冰箱起家，创立于2002年。自创立以来，奥马就一直埋头搞研发、搞制造，不砸广告，不搞噱头。但是从欧瑞国际产业在线权威数据里，我们就会发现它是不容小觑的存在。凭借高效、高质和竞争力强的产品，中国制造走向世界已经不是什么稀奇事了。格力、美的、海尔这3大巨头早已悄悄布局全球，让老外直呼中国制造 YYDS。 而在冰箱这个细分领域， TCL 智家原奥马电器才是全球冰箱销量第一。根据欧瑞国际产业在线权威数据，截至2024年，奥马冰箱已实现连续16年中国冰箱出口全球总量第一，连续17年中国冰箱出口欧洲第一。在中国冰箱冷柜出口前10的国家中，奥马冰箱已在日本、英国、法国、意大利、加拿大等市场出口市占率位居第一。每一年，上千万台冰箱源源不断从中山市南头镇发运，销往全球130多个国家和地区。2024年 ，TCL 智家营业收入为183.61亿元，同比增长 20.96%， 归属于上市公司股东的净利润为 10.19亿元，同比增长 29.58%。其中，海外营业收入为134.95亿元，同比增长 31.82%， 占营业收入比重为 73.50%。不得不说，奥马是有2把刷子的。一个做 ODM 代工走出来的家电品牌，能够在红海赛道突出重围，构建起品牌认知度，杀得海外品牌哀嚎遍野，在海外市场的冰箱领域称王称霸。那么，和海尔、美的一较高下，奥马是怎么脱颖而出，怎么成为海外冰箱霸主的？奥马的产品开发原则是必须要做到产品品质比别人好，产品外观比别人漂亮，产品技术比别人先进，产品成本要比人家有优势。负责产品技术研发的副总裁兼核心创始成员吴世庆说，从20多年前要看人脸色的乙方，到如今的全国冰箱出口冠军，奥马的秘籍就是高配低价。2002年，时任荣升冰箱负责人的蔡十二一封辞职信告别了他战斗了将近20年的地方。之后，一大批荣升冰箱的原班人马也随着蔡十二一起下海创业。就这样，奥马电器在毗邻顺德的南头镇成功创立了。虽说在冰箱行业打拼了半辈子，对冰箱行业轻车熟路了，尽管有着最好的人才，但是国内的冰箱市场竞争实在太激烈，所以初来乍到的奥马冰箱就选择绕开国内市场，挑战因要求严苛，国内家电企业不愿挑战的欧盟代工市场。挑战常常也意味着机遇，不得不说，奥马这一步是走对路子了。为了达到欧盟市场的门槛，奥马依靠强大的团队成员，从研发技术、成本控制与供应链管理进行升级改造，与欧盟标准对接。先后通过了 ARP 能耗认证、RoHS 无有害物质安全认证、LFGB 食品接触卫生安全认证、REACH 无人体有害化学品安全认证等多重认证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奥马以核心技术迈过了欧盟市场的门槛，成功拿下了国际白电巨头惠而浦的订单。与此同时，奥马还在不断迭代产品技术，并且采用集中优势力量逐个攻破的策略，先是在欧洲市场拿下其中一个国家，把规模做到行业第一，再用同样的策略攻克第2个国家。就这样，奥马在欧洲、法国、德国市场逐步站稳了脚跟。2003年创立之初，奥马冰箱的冰箱年产能仅有4万多台，而到了2009年，突破了300万台，实现了飞跃式增长。这一年，奥马也荣登冰箱出口冠军，并将这一桂冠保持到现在。产品技术和质量过硬，再加上比国内同档次冰箱低 10% 至 20% 的价格优势，奥马冰箱的市场占有率也越来越稳固。而奥马之所以能够把价格打下来，源于其强大的成本控制能力。在成本控制方面，奥马冰箱坚守的是28原则，用 20% 的产品创造 80% 的销售。
在欧洲市场用的冰箱行业标准，奥马一套生产线就可以满足欧洲和国内市场。此外，奥马还依托专业的优势，将包括模具在内的所有产品标准化、模块化、系列化。比如，在100个型号里，奥马只开发市场销量最大的20个型号，把这20个型号做成系列产品，保留宽度和深度不变，只改变高度。别的品牌生产1000万冰箱，可能需要50个型号、50个模具，但是奥马生产800台冰箱，只需要5套模具，这就是实力碾压。2008年全球金融危机，很多以出口为核心的企业都陷入了销量下滑的处境。然而，对于奥马来说，越是危机，越是机会。孤注一掷考验的就是勇气。全球金融危机让冰箱行业的成本来到了历史最低点，不仅大宗原材料出现了40%至90%的下滑，而且出口欧洲的海运费也从3000多美元跌至700多美元。当时奥马的团队敏锐嗅到了机会，当即便决定重金购入原材料、零部件，成本下滑了，也让奥马有更多空间可以选择把价格打下来，其将远销欧洲的冰箱销售价格砍到了原来的50%。性价比高、品质又好的产品在哪个地方都受用，所以奥马靠着物美价廉的策略抢下了大量的订单。当全球经济逐渐走向复苏，原材料价格、运费成本逐步回升，行业巨头还没来得及反应，奥马便已经走在了前头，成为全球冰箱行业的一匹黑马。在2009年上半年，奥马累计出口113.8万台，占全国出口量的12.6%，连续6个月蝉联出口第一，成为出口量唯一超100万台的中国冰箱企业。海关统计数据显示，2009年1至6月份，奥马冰箱出口同比增长54.2%，而整个冰箱行业出口同比减少13%。而后4年，奥马冰箱依然势头不减，稳居全国冰箱出口的第一位。2012年4月更是成功在深交所挂牌上市。2021年，奥马冰箱营收首破100亿大关，同比增长17%。这一年，李东生携 TCL 家电集团有限公司成功收购了奥马电器48.05%的股份，而成为实控人。随后，在2024年，奥马电器更名为广东 TCL 智慧家电股份有限公司，股票名称也变更为 TCL 智家，并且提出了新的战略发展布局，致力于成为全球领先的智慧家电企业。TCL 家电集团和奥马可以说是双向奔赴，一个是为奥马电器注入白电资产，增厚公司利润，一个是为 TCL 白电补充大容积冰箱产能，并且借此提升海外影响力。2025年第一季度， TCL 智家实现营业收入45.998亿元，同比增长9.58%，规模净利润3.02亿元，同比增长33.98%。凭借着对海外布局的绝对专注， TCL 智家在欧洲、东南亚及拉美等海外市场出口及 ODM 订单增长，推动整体销量提升7.34%。而背靠 TCL 集团，奥马冰箱也重获新生，回归冰箱主业。从产品出海到品牌出海，奥马向世界展示了中国制造的魅力，也向世界证明中国制造不是低端的代名词，而是完全可以同国际知名大牌比肩的精品。根据2024年中国家电行业年度报告显示，2024年中国家用电器出口数量高达448144.5万台，同比增长20.8%，出口总额则达到7122亿元，同比增长15.4%。欧美地区对于中国家用电器，尤其是白家电的产品需求强劲，为 TCL 智家提供了广阔的市场空间。因此 TCL 智家还需要加强品牌认知度和影响力，实施有效的品牌传播策略，进行品牌本土化以及不断创新，从而在全球家电市场中占据更重要的角色。